真是不巧啊！就在前几日，我也得到一本，就是不知道信陵君手中的，跟本侯手中的鲁公秘录谁真谁假。哼，那本君倒要瞧一瞧。 还能蒙人，中间部分便露了马脚。此书是假的，不可能。字迹运笔模仿的还可以，可内容着实不同。敢骗我！ 谁骗了侯爷？哼！确定是这里，没错，属下就是在这里发现少元君的。哼，走。 我觉得咱们要救出质子，咱们还得从内部着手。怎么从内部着手啊？我有个想法，我说给你听一听。咱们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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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
项少龙，给本君拿下！等一下，怎么，你一个秦国的细作，杀害太子的凶手，落到了本君手里，还有什么话要说？我怎么听说太子死了以后，龙阳君一直没有查我，而是在查信陵君，所以这凶手是谁？看来你心中早已经有认定了。相公子果然对本君的胃口。刘阳君里边请。哼，信陵君那些小伎俩根本逃不过本君的眼睛，杀害太子之人除了信陵君他还能有谁？想要查信陵君就得查萧卫谋。哦，萧卫谋把我骗出宴会厅，然后把我打晕，当我醒来的时候，我发现太子已经死在我墨子剑下，所以刘阳君，你想查谁？少元君，少元君一边巴结着太子，一边做信陵君的走狗。若说他不知道些什么，根本没人会相信。少元君，我可以找到。那好，本君明日就去拜见君上，指证信陵君谋害太子。可是我们现在没有证据啊，怎么办？君上因为此事失魂落魄，根本无心朝政，倒是信陵君他活得逍遥快活，本君不能再等了，否则下一个受害的肯定是君上。对，寻找少元君之事就交给你了。哦，哟，你怎么了？没事没事，别碰我就好了，我这有伤。你放心吧，少元君既然能把他放走，就能把他给抓回来。但是你必须得让大王知道，我可以带着少元君亲自作证。放心，本君有的是办法。不知二位还有什么要求吗？我有。我们俩现在是通缉犯，给我们找一个既舒服又安全的地方。这好办，张密，吩咐下去。二位是本府的贵客，所有的吩咐一切照办。是。
来，刘将军，请。谢谢啊。本君就先告辞了。讨厌，小军军锤死你！讨厌得很。君上，我是啊。回君上，臣为了信陵君谋杀太子之事，太子之死疑点重重，当日更有人陷害于项少龙，说项少龙是秦国的奸细。据臣所知，信陵君勾结赵国巨鹿侯赵牧、韩国平山侯韩闯，包藏祸心，其心可诛。他们为了抗秦，不惜谋杀太子，来激发君上的复仇之心，希望君上彻查此事，以为太子在天之灵。信陵君，你可有话要说呀？君上，臣有疑问：龙阳君如此这般为项少龙开脱，是何原因？臣虽有抗秦之心不假，和巨鹿侯、平山侯交往都是坦坦荡荡，问心无愧。而龙阳君与项少龙相处暧昧，两人相处时避人耳目，却不知为何。你血口喷人！君上，臣没有。我有证人在外等候。宣，宣证人上殿。参见君上。抬头说。龙阳君跟项少龙关系暧昧，是真是假？启禀君上，自从项少龙等人来位，龙阳君便与他纠缠不清。张密，你如此陷害于我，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张密，你刚才所言可有证据？如有一句假话，定斩不饶。小人所说句句属实。现在项少龙便在龙阳君家中。君上，臣是有原因的。龙阳君，龙阳君，寡人要杀了你！君上，君上，臣陪了你几十年，你就这般信不过臣吗？来人！将龙阳君囚禁于府中，不得出府半步。待太子安葬之后，再将其斩首。诺诺，君上，君上，臣是冤枉的呀！君上，君上。君上，秦国奸细已打入我国内部，再不行动，就怕真的晚了。是寡人错了。信陵君忧国忧民，寡人倍感宽慰。只是我儿尸骨未寒，寡人无心朝政。这样吧，今日
寡人命信陵君摄政朝野，大小事务交由他全权负责。臣遵命。怎么这么久啊？龙阳君他不会出什么事吧？不会的，魏王那么疼爱龙阳君，2000年以后的人都知道呢。你这是在干嘛？耍剑，太惨了。小表哥，你快看快看，围起来，一个都不许放过。侯爷，用不着带这么多人吧？太子真的不是我杀的。我抓你并不是为了太子。那为了什么？哼，你竟敢拿假的鲁公秘录来骗我，害得我在信陵君面前出丑。就凭这一点，我就可以将你千刀万剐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是假的？我亲自去拿的。给我拿下。庞儿，你怎么来了？义父，我求求您不要伤害他们。你再帮他们跟我作对，我非废了你不可。义父，庞儿不敢与您作对。那你就滚回赵国。可是义父还没玩够呢。逆子，给我拿下！不许伤他！砍！砍我！砍我！砍啊！让你砍！砍我呀！砍啊！你很厉害呀，很厉害呀！还有你，砍！砍！小白，砍啊你！差不多行了，走吧。对，走，师傅，走。怎么办？这下可走不了了。我本想把你交给魏王，让你受到五马分尸之刑，但是现在我暂且饶你不死。不过我有个条件，也算是给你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看来我还是料事如神啊。什么意思？这次你来抓我带的全是赵人，没有一个是信陵君的手下，你肯定有私心。说吧，我还有什么用？哼，你果然了得。我的确有件事需要你帮忙。如果你能帮我拿到真的鲁公秘录，我便答应你放了质子，并帮你离开魏国。你说你三番五次的过来抓我，还有我怎么信你啊？再说了，你现在已经进入信陵君府了，你自己去偷，自己去拿，不是更方便？是，如果没有假的秘录一事，我的确有机会自己出手，但是那事一出，信陵君难免对我严加戒备。况且赵魏两国日后还要合作呢。侯爷想的真是周全，你干爹还真是你干爹。不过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啊？你不答应也得答应。你别忘了，现在质子和乌廷芳都在我手上，你没有别的选择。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现在我不是都得听你的吗？很好，既然合作，我就将抓捕你的事情从信陵君手上全部揽下，让你四危十安，给你创造点机会。成交。向大哥，我们走吧。走。逆子回来。义父恕罪，等孩儿玩够了，一定跟你回赵国。哎，等等我！逆子，
好端端的计划，就被那赵牧给搅和了。仙云，这你就不对了。我看明明是这个龙阳君在朝堂上没有争过信陵君，所以才害得我们被捕。还好我义父来了，要是来的是信陵君的话，那我们早就在大牢里了。你还替他说话呢？我真想不明白你怎么想的，怎么会认贼作父啊？这要不是他，我外公也不会死。元宗前辈和曹秋道论剑是宫廷决斗而死的，跟我义父没什么关系。曹秋道还不是听你爹的话？那我你什么你啊？咦，师傅，我们又不是驴，你鱼什么鱼啊？我看你现在倔的就像头驴。别走，我问你，赵牧怎么会知道我们在龙阳君府上？是不是也是你说的？当然不是了。真的假的？我盘公子是什么人？何必撒谎呢？盯着我的眼睛。师傅，你相不相信我呀？你是我徒弟，我当然相信你了。但是，如果不是他告的密，那会是谁呢？哎，不管了，只要没找到告密者，你就是嫌疑人。哎，星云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师傅，你也不管管星云，你看他成天怀疑我这，怀疑我那的。我觉得星云说的没错。哎，师傅，你们怎么都不相信我？哇，好香的鸡汤，一闻就是星云你亲手做的。哎，给我尝尝。哎，把你的手拿开。嫌疑人。那这么香的鸡汤其实是做给谁的呢？还不是做给你们这些男人的吗？我看看好没好啊。手拿开。星云，你知道我为什么回来不留在义父身边吗？知道啊，还不是因为你背叛了向大哥，所以过意不去。我可是为了你啊。骗人，你是为了你义父吧？好了，快端过去给大家喝吧。好嘞，本公子今天就为星云大厨服务。好嘞。哎，先生。来，星云。你自己盛。先生，好不好喝？好，太好了。向大哥，你今天伤怎么样？我喝了你这鸡汤之后啊，一点儿都不疼了。真的不疼了？哇，星云，你这鸡汤有魔力啊！那是，也不看看是谁做的鸡汤。如今雾小姐和连晋都在杏林府中，接下来你作何打算呢？这事儿都怪我，不但质子没有交出来，还连累了廷芳和连晋。你现在还在帮雾姐姐说话呀？可是她刺了你那一剑呢。这事儿也不能全怪她。我之前也有做错的地方，还是师父深明大义，换作是我，我也会这么做的。星云，你不信的话，在我身上也捅一剑试试。真的呀你？当然。以老夫之见，质子之事暂时搁置。眼下最大的威胁是信陵君呐，如今他执掌朝政，以他的为人。定会置你于死地。你说这信陵君啊，为了给我扣上秦国奸细的罪名，他下了不少功夫啊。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找到信陵君杀害太子的证据，扳倒信陵君。这样，赵牧就没有魏国的靠山了。哎，你小子这是给你干爹下套啊！为师颇为感动啊。无知所为。正义，像我徒弟。向大哥，我想和先生借着做法事的机会，再查一下太子的尸体，看能不能见到魏王。见魏王有什么用啊？
他现在连罗阳君的话都不信，还能信你和大师的话？可是我还是想试试看，说不定可以找到信陵君杀害太子的证据呢。也行，不过你一定要注意安全啊。放心吧。大师，那你和星云就去太子那边查下他的尸体。嗯，我呢就想办法混入信陵君府。现在你被全城通缉，你混得进去吗？如果连信陵君府都混不进去，我还有什么脸做你的师傅啊？啊，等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们都有事做了，我该干嘛呀？这样是吧？我跟星云和邹大师一起做法事怎么样？哎，等一下，我才不要和你一起呢！你现在就是一个嫌疑人。哎，星云，星云你。你说星云他现在怎么总是这样呢？我觉得星云说的没错，你啊就在这里安安静静的做个美男子多好啊。哎，现在危机四伏，我怎么能安安静静做一个美男子？不过这个说的蛮有道理，了解我。先生。先生，我打算明天就混进信陵君的府上。不管如何行事，切记不可冒险呐。先生放心，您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楚人董匡的面具，不过这个人被我杀了，但信陵君还不知道。我呢，就戴上这个面具，假装是董匡，混入他的府上。你对董匡了解有多少啊？了解的不太多，但我知道。此人世代养马，如果想要军马的话，就一定要和他搞好关系。哦，之前信陵君想跟他做一笔交易，被他拒绝了。我想以此为诱饵，引他上钩。此计可行。你还有什么难处？哼，先生就是先生，果然是战国时期的诸葛亮。诸葛亮？何许人也？对了，忘了先生，您不认识他。不过，他和您一样，是神机妙算的一个人。啊。少龙啊，你的难处是？我的难处是我戴上面具虽然很像，但只要一说话就马上露馅儿。哦，董匡，此事不难，在信陵君府煮酒宴会上，我和此人有过一面之缘呢。我就知道先生你一定有办法。把面具给我。小少龙现在何处？现已全城搜捕，但暂时没有任何线索。再查。是。什么人？参见雅夫人。哎，薛先生，薛先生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薛某正在寻人。啊。哎，陈毅，你来了。夫人，还不快拜过薛先生？拜见薛先生。雅夫人，薛某还有要事在身，不便打扰。告辞。请便。夫人，报仇不是一朝一夕的事，万万不可再轻举妄动。可是，夫人，我知道你报仇心切，可是你要保全你自己的性命才有机会。是夫人。面具鼻梁比常人低半寸，口鼻受到压迫，必然改变人的音色。董匡这个面具不仅让你看不到他的脸，也让你听不出他的真实声音呢。
您说的太对了，戴上这个面具啊，我的声音跟他一点都不像。常人的鼻高鼻宽各不同，发出的声音也会不同。哎，这好办，把面具的内部稍作调整，就会与董匡相似，外貌与以前无异呀。来，坐下。说句话听不听？我乃楚国董匡也。再来。我乃楚国董匡也。再来。我乃楚国董匡也。疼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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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轻点，轻点。就是这个力度，这个方向。星云，看快点，量一下。这事儿事关重大，你这么快做好了？你放心吧，我可以的。你说句话听听。星云最美最可爱。可是还是不太对啊，怎么？把它往下一点。最漂亮。哎，师傅，你都是有妇之夫了，离星云远点儿。啊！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我再去调整一下。活该！再试一下。哎，星云，星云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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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在旁边看着啊。嗯。你怎么什么事儿都要凑热闹啊？怎么着？你行不行？谁说我不行的？滚！哎，你轻点儿。看徒弟出马，哎，试看。星云最美最漂亮，赵盘赵盘是个大傻瓜。你才大傻瓜！别胡闹，这么严肃的时刻，你应该认真一点，别跟个小孩一样。好的，听到没？你应该认真一点，别跟个小孩一样。好，成功了。哎呀，这古人的智商还是挺高的，不过比起柯南的变身领结来还是差了一点。向大哥，柯南是谁啊？柯南，柯南就是像你向大哥一样既聪明又有智慧的人。这么厉害的人啊。还有个问题啊，师傅，那你的口音怎么办呢？哎呀，你师父我在这里待了这么长时间，字也认得差不多了。徒儿放心，为师早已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董先生，大人，何事？董匡回来了，带他来见我。是。董匡拜见大人。董某沉迷酒色，不料在大人您府前喝多了，这可真不知道说什么才好。无妨无妨，男子汉大丈夫，偶尔真性情又算得上什么呢？自从上次先生离开府中，本君甚是挂念，不知先生近来可好啊？托大人您的福，东某一切都好。
上次本君与你说的生意之事，你可想清楚了？哎呀，东某这次前来，正是因为此事想拜见大人，可没想到东某喝多了，还需要被人抬进来啊！啊，嗯。茶呀，之前先生一直不同意和本君做交易，不知此次为何改变想法？之前不愿意合作，那是因为大人您无法在魏国做主啊。如果我将马匹卖给大人，那岂不是得罪了魏王？不过现在本君摄政整个魏国，地位与之前大不相同，你也就不怕得罪魏王，是不是？大人英明啊。先生既然来了，就是府中贵客，本君定会好生款待。嗯，请。哎，董匡，小兄弟啊，我认得你，你就是那赵国第一剑客连晋，对不对？什么第一剑客？恐怕我现在连你都打不过。喂，我看你在练剑，一时技啊，就想跟你切磋几招。来赵国第一剑客，果然名不符实啊！东某告退，请留步。这位兄弟贵姓？你让我回答就回答，那岂不是很没面子？林兄弟。这个人是谁？楚国董匡。哦，原来是他呀，好大的架子。哼，他的武功如此了得吗？竟然连你都赢不了他。我练习剑术多年，自以为对剑道也是略知一二，但如今看了曹秋道的剑谱，才发现自己连剑道的皮毛都没有摸到。赵国第一剑客，哼，我不知道我现在还算不算得上是一个剑客。林兄弟，你不必气馁，你只要将问天十三剑融会贯通，天底下除了曹秋道，你将再无对手。等你练好了这武式，记得来找我，我给你剩下的。侯爷如此对我，到底意欲何为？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我很欣赏你。把我关在这个府中，巨鹿侯的欣赏倒是很别致啊。唉，我还是那句话，
你要想走，随时可以走。何人找我？我已经睡了。是我，连晋。进来。不知连公子这么晚来找我，有何事？行了，别装了。装？装为何物？容貌，声音。剑招、服饰，都可以变。不过你用剑的力度，我可是认得清清楚楚。项少龙，你可以啊，行啊，这都被你认出来了。看来以后我得多注意一点。果然是天下第一剑客，哈哈，走走走，剑上。你和这巨鹿侯到底什么关系啊？我看他挺帮你的。你是怀疑我投靠了赵牧？哎，我可从来没有怀疑过你啊！我怀疑的是赵牧，谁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啊？来，你不知我也不知，不过我连晋绝不会做对不起兄弟的事。嗯，这点我还是相信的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赵牧那小子满肚子花花肠子，你可得注意安全。我之前差点被他给算计了。你说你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还装成这样？我救人呢。救人？就凭你自己？怎么救？你这话说的好像凭我自己救不了人似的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凭我自己确实救不了。你不是还在这儿吗？我刚好需要你帮个忙。哎，我有个想法啊。来来来，林兄弟，请。侯爷，所谓千里马常有，而伯乐不常有。我连晋能得到侯爷如此器重，实乃三生之幸。连晋无以为报，思前想后，决定为侯爷做事。好，你终于想明白了。从今日起，我从赵国带过来的兵将都由连兄弟统辖。诺。连大人。连大人，我与质子是旧友，做了一些赵地的家乡菜给他送进去。嗯，你敢拦我？连大人，侯爷有命，除了侯爷自己，任何人都不得见质子。小人只是奉命行事，能死在连大人的剑下，也算落了踏实。如果连大人一定要送，不如把食盒给小人，小人给您送进去。吓死我了！下次能不能敲门啊？怎么样？哎，看来这个赵牧看管的挺严的，要救质子的话，只能下次了。哎，如果把鲁公秘录交出来的话，你说能不能把质子换出来啊？那赵牧老谋深算，恐怕他不会拿质子跟你换鲁公秘录。事到如今啊，也只能走一步是一步了。总不能待在原地一动不动吧？啊，对了，廷芳最近怎么样？心情一直不太好，
我想见见他。好。注定。